它的缩口其实做的还蛮特别的，肩膀跟我的背是很厚的，然后它这个上面呢、全部都是雕刻，很漂亮。然后它有做这种它的这个编织的部分，就穿起来很像小公主。跟全黑的时候搭配，是我自己穿这一件的话，可能 Hello 大家好，我是达呼。今天的影片呢是学生穿搭。那今天呢比较特别的是，我会用一双球鞋来搭配今天所有的衣服，因为我记得我在学生时期的时候，鞋子大概只有1、2双吧，而且有其中1双可能还是要可以去学校，就是那种跑跑跳跳的球鞋。所以以前在搭配衣服的时候，真的就觉得我鞋子很少，很难去做搭配。但是因为现在的球鞋真的是越做越好看了，所以呢就特地用了一双球鞋来搭配今天所有的衣服，大家也不用烦恼。那穿这样子需要搭配什么样的鞋子呢？大家都不用烦恼。那今天的商品呢，全部都是1000元以内，有一些台拍啊、GU 跟虚印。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首先第一件呢，是我个人小小的加码，因为我真的非常的喜欢这件外套，但是因为它没有在1000元以内，所以算是小小的加码，就是 Mini Matters 的这一件圆领虚边牛仔外套，然后我的尺寸是 L 号，这一件的价钱是1980元。这一件是我去他们快闪店的时候看到他们店员身上穿这一件，然后也在架上看到这一件，然后就是这一件好好看。然后这一件它不管是你要单穿，里面可能配一个高领，就是秋冬的时候里面配一件高领，然后外面再搭这一件，或者是你夏天可能在冷气房里面就可以搭一件白 T 或者是黑 T， 就随便一件 T 恤，然后外面搭这一件都会很好看。那这一件我自己很喜欢的原因是因为它很特别，就是它不像一般的牛仔外套，因为像一般的牛仔外套他们可能就会做那种有领子的，但是你们看它的领子是直接做这种圆形的，然后它是有这种滚边设计，然后包含它的袖口跟它的下摆这边都是有这种虚边的设计。然后再来呢，就是给你们看一下它的扣子哦，他们的扣子是做这种银色的，然后很有光泽感，然后它上面的细节真的是做满满，上面就写Mini Matters， 我真的超级喜欢 Mini Matters 他们家的东西，因为他们家的东西都是很简单，但是又很有特色。然后再来就是这一件啊，它的缝线做的比较特别，它的缝线是做这种棕色、红棕色的车线，所以穿起来就不会感觉很单调。这件我就是最喜欢它的设计，就是它这个虚边的设计。然后再来就是它有2个口袋，这边有一个，然后这边也有一个。然后我在拍的时候有发现，它里面有一个内衬，就是像一般外套口袋这边，它其实是有做一个内衬，但是我不是很确定它是不是要自己剪开，但是乍看之下好像是要自己剪开的。我不确定因为我怕我剪了然后结果坏掉，还是大家要买这一件可以跟我分享一下。这一件颜色就是很经典那种牛仔色，然后它的布料不会说到很厚重，那这一件它也是不会臭的那种牛仔布，所以这一件其实如果你真的是要夏天在冷气房穿，这件也很 OK。然后你骑车穿，因为这种牛仔布版就是有点挡风的嘛，所以其实也可以。那这一件的价位是1980，我自己会觉得当时买的时候就是偏小贵，但买回来之后我发现它可以很重复性的穿搭，它穿起来是有一点短版的，就是没有办法遮我的屁股。那我所有身材的数据呢，我都会放在资讯栏。那因为我的身材呢，我觉得我比较虎背熊腰一点，就是我的肩膀跟我的背是很厚的，所以其实穿这一件没有办法就是让我显瘦。那这一件除了它比较短版之外，我觉得它的版型偏小一点点，所以如果大家外套是想要穿那种 oversize 的话，这一件可能就不行，因为它的版比较偏硬一点点，所以也不会说到整个很贴肉，就是让我感觉更显胖。我觉得它就是没有修饰你的身材，但是也没有凸显你的缺点的一件小外套。
这件我真的非常非常喜欢，我真的超级喜欢 Mini Matters 家的东西。那这一套呢，我搭配的包包是这个，最近是我的新欢，是一个绿色的这个编织包，然后它是日本手工制作的。那这个包包我是找一个日本代购买的，那购买的 IG 呢，我就上在这边，或者是我会打在资讯栏。那这个包包的背带呢，它是直接绑在这个上面的，然后它中间这边是做一个磁扣，可以这样吸的。那大家如果开这种磁扣的话，不要硬去扳，因为这样很容易包包会坏掉。就是你们要轻轻的稍微把它打开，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它的里面大概长这样，它其实是可以稍微撑一点点的那种包包。那这个包包你就算撑一点的话，它的这个编织的部分也不会说感觉快坏掉，感觉要跑掉。但是尽量包包还是不要太去撑它。那这个包包呢，它可以放的东西就是很日常的，真的很日常。我的东西全部放进去之后，就没有办法再放手机了。我一般出门会带的东西就是钱包，我会带卡夹，钱包现在都不会带，我就带卡夹，然后酒精、镜子、唇膏、蜜粉，然后跟一个饮料的那种提袋。那这样全部放进去的时候，再塞几片卫生棉，就是还算 OK， 会有一点点小挤，然后需要调一下它的角度才可以放进去。但是这个包包对我来讲是还蛮够我装东西的，有做一个这样的提把，就是如果你真的不想要背着的话，其实你也可以这样提着，我觉得也很好看。然后我选的颜色就是这个，有点点洛梨绿，再深一点点。这个颜色我真的觉得超级好看。就是这种包包，你就是搭那种很简单的素 T， 或者是像等一下下一套就是全黑的裙子，配这种有点跳色的包包就很好看。那接下来第二套呢是 GU 的荷叶领拼接连身迷你裙。那这一件颜色我是拿黑色，然后是一样 L 号。那这一件的价格原价是990元，然后现在应该都在打折了，打折之后是790元。那我在官网找不到它的链接，我只在门市有看到。然后我大概2000前吧去门市还有看到这一件。那我现在身上穿的呢就是这一件。那这一件在门市有3个颜色，一个就是黑色，然后一个是白色，一个是那种柠檬黄，很有气质淡淡的那种黄色。其实我本来很犹豫要不要买那个颜色，但后来还是选了这个黑色。那这个黑色呢，它是有附一个安全裤，拍谁大家，因为我家真的是没有好看的衣调，请出衣调。大家知道那个梗吗？晨晨真的超可爱的耶。反正我们家没有这种好看衣调，所以大家就将就着看啊。我们现在讲它附的这个安全裤，它这个安全裤我不知道是不是照着它的洋装的尺寸附的安全裤，然后反正我穿这一件安全裤是可以穿啦，但是就是微浪，有时候逛街走一走都会感是我的内裤还是安全裤要掉下去。就是有点大，但是还 OK。然后这件安全裤我其实很喜欢，因为你们看哦，它的材质超级薄，就是非常非常适合夏天穿。因为有些安全裤，不知道你们有没有买过市面上的安全裤，都是那种很贴身、很紧的，然后是棉料，会有点包住你整个屁股。我觉得那一种安全裤在夏天穿太闷热，会很不舒服，很闷。这一件呢，你就是搭自己的裙子也可以穿。这一件它附的我真的觉得很赞，但是就是太大件了，真的太松了。然后这一件它附的安全裤跟它的洋装的材质是几乎一样，就它的这一件材质，你们听。几乎没有什么棉料，我本来以为它穿上去之后会很不透气、很闷这样，但其实不会，因为它的质料做得非常非常薄，就是很适合夏天穿。然后虽然说它是有一点点算6分袖吧，就是它已经在我手肘下面了，但是
这样穿起来，然后夏天也不会热。它的材质这边有写，聚酯纤维是65%，然后棉是35%，然后它的这个衬裙是聚酯纤维100%。它穿起来的感觉真的还蛮像以前学生时期的那种运动裤，但我觉得学生的运动裤真的都很不透气，但是这一件完全不会。这一件我自己很喜欢的原因是因为它这个领子的那种荷叶领，就穿起来很像小公主，然后加上它这边可以让你自己绑一个蝴蝶结。其实我本来觉得就是绑这个蝴蝶结要干嘛？为什么就不直接让我这样一整件穿？但其实后来我就是这样穿一穿之后，我就会觉得，就是感觉有一种小公主的感觉。然后这一件比较需要注意的是，有时候我出去，然后这个它就会自己解开，就不知道为什么。所以大家如果穿这一件的话，你可能就绑2个结，或者是你可能就绑2个结，或者是你就要随时注意一下这个有没有解开，因为其实它到蛮下面的，大概在我胸口下面一点点的位置。然后如果这个解开，如果你没有发现的话，真的会还蛮危险的。不然你就是穿这一件的时候，里面就直接穿一件 bra top。这一件呢，它其实也不太会往下跑，它是没有露到我的胸的。露到我的胸的衣服我是不太会穿的。但这一件我自己是选黑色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穿起来还蛮有个性的。然后这一件它的，给你们看一下。它的这个就是有做抓皱的，然后它下面有一层，所以这一件我自己在穿的时候没有办法很正常的先穿一只手之后再穿另外一只手，我就是要2只手这样一起穿，不然会卡住。这一件还有一个点是它的这个袖子的设计啊，就你们看它这边还有在缝一块布，然后它是做有一点点松紧的缩口，然后它比较尴尬的地方是，它就是直接卡在我手肘下面一点点的位置，在做一些动作或者是在我手要弯起来的时候，我会觉得很 K， 但其实它又是有松紧的，所以不会说整个绑在那边。但是通常我都会觉得这样很不舒服，所以我就会再把它拉上去。但是拉上去的话，这边就会感觉更蓬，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一件是 L 号的关系，所以如果大家买这一件会介意这个问题的话，可能要先去试穿一下。但是我自己是不太介意，因为我觉得这件裙子真的很漂亮，然后这件裙子就也很适合穿出去约会，有没有？然后它的这个袖子这边啊，它是也有做这个有点像公主袖、蓬蓬袖的感觉。然后这一件的裙长大概在我的膝盖下面一点点，我觉得有点太长了。这一件我真的非常非常喜欢，它穿起来就是有一种小浪漫的感觉，然后小公主风的感觉，但是又有一点个性感，不会太 lady。那我觉得这种全黑的裙子真的很适合搭配一个跳色系的包包，像是我刚刚说的那个绿色包包，搭配这一件也很适合。那在影片中呢，我搭配的是这个包包，这个包包是虾皮的一个，这个包包是虾皮的一个品牌。品牌名称这个我不太会念这个品牌，然后这个品牌它是大陆的一个品牌，只是这个品牌他们也有注入虾皮，所以也可以在虾皮购买。那这个包包呢是有附一个这个珍珠链条的，那这个包包它是迷你云朵肩背包，那其实我觉得它长得比较像饺子，真的非常非常可爱。那这个包包的颜色呢就是一个马卡龙黄，还蛮荧光感的，就是如果黄肌会介意显黑的话，这个包包颜色可能就不太适合你。但如果你是比较健康肤色，你想要凸显你的肌肤的话，背这个包包就会很好看。然后这个包包它是没有手提的部分，它就是肩背，那它有附一个一般的这种背带，然后它有附一个这个珍珠链条。我觉得这个珍珠链条真的是有够勾注意的，就是你就可以把它拆下来，然后扣在你的其他包包上面，然后你穿全黑的时候搭配这个珍珠链条的包包就会非常的好看。那这个包包呢，它比较需要注意的是它的容量真的很小，小到不行，大概就只能放唇膏，然后你的镜子、蜜粉、卡夹，可能卫生棉都有点塞不下。然后我的手机是完全放不进去，我的手机是
iPhone 13 Pro 是完全放不进去的。然后它很棒的一点是，它有附一个这样子的拉链，然后它这边还有一个磁扣。因为我比较大只嘛，所以这个包包在我身上就会感觉很像一个巨人背着一个小包包。就我觉得它的尺寸不太适合我，就会看起来人显得更大只，所以这个包包它的尺寸真的太迷你了。我比较推荐给就是你是比较娇小或者是你比较瘦的人。然后这个品牌它的包包它送来的时候是有附一个防尘袋的，我觉得很不错诶，就是这种没有破千元的包包还会给你一个防尘袋。然后这个品牌的包包都是比较偏可爱的，就大家可以上他们的虾皮稍微看一下。接下来第3套呢，来到 Cream Shop。 那其实我自己光 Cream Shop 的经验大概就只有2-3次，因为我一直觉得 Cream Shop 的风格都不是我会喜欢的，就我觉得他们风格比较偏学生，所以如果你是学生族群，我觉得他们的衣服真的可以去看看，而且他们又有门市，然后他们也有官网，那他们的价位呢，真的都非常的便宜，就是真的很像你去夜市那种摆摊，可能就400-500块那样。我本来有想说要不要做个 Cream Shop 的特辑，因为我买到那两件，我想说，天哪 ，Cream Shop 原来那么好逛吗？然后反正我就想要再去逛一下 Cream Shop， 但是我找不到我喜欢的衣服，所以我觉得 Cream Shop 的东西对我来讲，真的就是需要稍微挑一下的。好，那首先第一件呢，就是这个，这一件呢是撞色配色钩针民族背心，这一件真的非常非常的好看。这一件的价格是450块，虽然说它是背心，但是我觉得它做的很有特色，所以450块也还好，我觉得。然后它就是做这种咖啡色撞蓝色、白色，这边也是。我是觉得这一件整个给我的感觉就真的很民族风，质感的部分就是还行吧，就是对得起它的价位，就质感部分没有到超好。然后给你们看一下这边，就是我大概穿2-3次，就是它的缝线已经有点被我扯开了。他们的品质差不多就是那样，就不要期待他们的品质会很好，但是很适合大学生小资族的品牌。那这一件呢，材质呢就是棉料，然后它的细节其实真的做的还蛮好的，然后就是做这种钩针，这一件我真的觉得很特别，很有特色。那这一件比较需要注意的是，我自己穿这一件的话，可能是因为我的背比较厚，肩膀比较厚，然后手臂也比较厚，上胸也比较厚，所以这一件穿起来它会有一点被我撑起来，所以我穿这一件的话，我一定都要再配一件高腰的裤子，不然就是我搭这一件嘛，然后里面的白 T 下面就会有一截露出来，那样就不好看。但是穿高腰裤，然后再稍微的注意一下，这个问题就还好。这一件的话，如果你是小瘦子，这一件真的单穿也会很好看。那我里面的 T 恤都是配 Uniqlo 的 U 系列的素 T，U 系列的素 T 我都觉得很好搭，因为他们都比较，因为我觉得他们版型好像偏小一点点，因为我穿 U 系列的素 T 我都要拿到 XL， 就是我觉得他们版型偏小一点点，然后袖长的部分也偏短一点点，但是这样就是比较合身嘛，比较适合外面想要再搭一个小背心来穿。那这一套呢，我搭配的包包，一个是这个是来自虾皮的快乐提小铺，这个提小铺，然后质感简约大容量包包，它的容量真的超爆大，我13寸的笔电是完全可以放进去的。然后你们看刚刚影片里面讲这个1000多 ml 的水壶，超重的水壶也都放得下。那这个肩背包呢，它也可以放下 A4 的大小，就是如果你是学生，你的课本或者是平板全部都可以放进去。那它是做这样子3个夹层，它中间这个夹层是有附一个拉链的，所以你可以把你比较重要的东西放进去。然后它的
的夹层中间是做镂空的，所以你的东西可能就是会到处跑，两边跑这样子。然后因为这一款真的非常非常便宜，它的价格是420块。我这个是杏色，还有一个黑色。那这个的话，因为它的皮质是比较薄的，其实我一开始买它的时候，我很担心会不会我放一些比较重的东西，它会很容易断掉。但其实是还好，因为它这边都有缝死。可能就是真的也不要太粗鲁的去对待它，但是这个包包就是很适合学生或者是上班族，你们里面要放雨伞、水壶、笔电、平板，甚至你们的作业、课本，这个包包都是完全放得下的。然后一开始这个包包来其实真的蛮臭的，我晒了它蛮久的，然后现在就是完全没有味道。然后这个包包搭起来也很好看，像我影片里面穿的。比较大学生，然后背这个包包也很好看，或者是你们要穿裙子，比较那种碎花洋装，背这个包包也会很好看，还蛮推荐的。只是大家就是不要真的太像是这个1000多公升的水壶就直接丢进去，千万不要，因为如果我就是走在半路，然后它突然断掉，真的会蛮尴尬的。那影片里面还有搭配到一款包包是这个是小 CK 的包包。那这个包包它比较特别的地方是它有做这种线条感的设计，我觉得这个包包还蛮好看的。我当初会看上它就是因为这样，然后它这个扣子这边都是做金属的设计。那这个包包其实我看网络上很多那种韩系的小包包都有这种型的，所以不一定要买小 CK 的。接下来 Crenshaw 的第二件呢是这一件光泽质感抓皱造型衬衫。那这一件的价格是450块。我看他们的官网上面这一件好像还有4个颜色，然后这一件我自己是买到觉得有点超出它的价格，就是我觉得它的 CP 值非常的高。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的光泽真的很漂亮，然后它有做这种水纹的设计。它做水纹的设计有一个好处就是衬衫这种东西你只要乱放它其实就会皱，但是它做这个水纹设计你其实乱放它不太会有痕迹，就真的很不明显。没有看这边大概有一个比较明显的痕迹，但基本上都还好。那这一件穿起来是有一点 oversize 的感觉。其实我本来之前是想要穿这件衬衫，然后配他们的那个背心，但是因为它的袖宽这边有点太宽了，所以这边就会卡住，就不太适合。但如果你有比较宽一点的背心的话，搭衬衫也会很好看。那给你们看它的纽扣的部分，它的纽扣的部分也是做这种有光泽感的，只是说它这个纽扣的部分，我不知道它是故意做成这样的，还是它真的会泛黄。给你们看它纽扣的侧边是有泛黄的痕迹，所以我不知道之后会不会一整颗扣子都变黄色。但是这一件穿起来真的很有质感，很好看，我觉得价格根本就不止400。那这一件我必须要说，因为我觉得肉肉的人真的不是很适合穿衬衫，尤其是这种很软很贴身的衬衫，就会更凸显你的肉。我觉得它就是有一点凸显我的缺点的感觉，然后加上我的后背比较厚，所以穿这件衬衫，然后它又很软，就很贴身，看起来就会比较大只。反正因为他们都是有门市的嘛，所以大家如果真的很喜欢这一件，也可以去他们的门市试穿看看。那这一套的下半身呢，我是搭 Piece of Cake 的长裙。那我觉得长裙的话，不一定要Piece of Cake 的，就是随便什么 GU、Uniqlo 一定都有黑长裙，就真的很好找。那这一套的皮带呢，我是搭KBF 的这一条皮带。那这一条皮带我自己是找日本代购购买的。那我上次在微风南山信义的微风南山的 KBF 也有看到这一条皮带，只是他们门市只有咖啡色的，我不知道有没有黑色的。如果大家有经过微风南山的话，也可以去询问一下。这条皮带的价格大概是1000多左右，好像1300还1400，但是可能乍听之下会觉得有点小贵，但是这一条皮带我真的觉得它不应该那么便宜，就我觉得它应该再更贵一点点，因为这条皮带真的非常非常的好看，就是很有那种复古感。
然后它这个上面啊，全部都是雕刻。这条皮带因为它真的很特别，所以你就算穿什么白素 T、黑素 T， 你就搭这条皮带就会很好看。就我真的很喜欢这种虽然简单，但是又很有特色的单品。接下来呢，来到我们第5套，那第5套是虚印，大家应该都还蛮期待虚印的吧？那其实我从来都没有逛过虚印，这一次买就是我第一次逛。那我在逛的时候，我真的觉得天哪！太像淘宝了，就是它里面应有尽有，什么欧美系、韩系、日系各种风格的衣服它都有，然后甚至是一些睡衣它也有，还有一些什么包包、鞋子、饰品，甚至什么手机壳，它里面真的是应有尽有。我真的觉得逛起来超级像淘宝，然后我就稍微上网查了一下它是哪里的品牌，然后说原来真的是中国的品牌呢。那我这一次买下来呢，其实我非常的喜欢虚印，就是我觉得它买起来的 CP 值很高，然后价格又很低。那第5套呢，我现在分享我里面搭的这一件，它是小高领点网纱上衣。舞女用短袖衬衣，然后我的尺寸是拿 L 号，那它的价格是172，是不是超级便宜？这件穿起来我觉得也很小公主，然后也很浪漫的感觉。那大家可能会比较介意的点就是这种比较便宜的透肤上衣它会不会刺。那我觉得它有一点点偏刺在脖子的部分，还有它的这个袖口做松紧的部分。那脖子的部分是所有地方它是最刺的，我不知道是因为我脖子比较敏感，还是可能因为我脖子比较过敏，比较容易痒。反正就是它的这个领子跟我的脖子不太适合，但是我是可以忍受的。如果你是可以忍受为了漂亮，然后稍微的痒一下刺一下的话，我觉得它是可以忍受的，而且它其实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的不舒服。然后它的身体的部分其实完全不会刺，但也不到亲肤。那这一件呢，我也有搭 GU 的那一件洋装，我觉得搭起来也是非常非常好看，而且更浪漫的感觉。其实我很喜欢这一件透肤上衣，因为它可以搭在你的 T 恤里面，或者是你赶直接里面搭一件 bra top， 然后再搭这一件就可以。这样也会非常好看。那它的领子这边呢是做小圆领，只是它的领子的地方我不知道为什么它的侧边是这样子立起来，但是它的前面就是会往前掉，所以实际上身的话就会变成你的后面这边是立的，然后你的前面就是有点往前掉，我不知道为什么是因为我脖子太粗吗？但其实穿起来还是有那种小圆领、那种荷叶领的感觉。那它在袖口的部分也有做特别的设计，就是它这边有一个缩口嘛，那它的缩口不是那种一般的它的缩口其实做的还蛮特别的。它前端这边是直接做散开的，所以你这一件在穿的时候，你的手的部分就会非常非常的好看，它就有一个很漂亮的垂坠度。那其实基本上上衣的话，我拿 M 就可以了，但是这一件我拿到 L， 因为我觉得它是比较贴身的，所以我拿大一码。但其实实际上身之后，我觉得尺寸还蛮刚好的，就不会觉得好像有点过大。那在外面那件 T 恤呢，我是搭花卉刺绣落肩袖超大号 T 恤，那价格是370了，这个名字也太长了吧。那这一件呢 T 恤我是非常非常的喜欢，就是它不是敷衍你它不是什么图案直接印在上面它是给你刺绣然后它的背面又有3个就是一样刺绣，虽然图案一样，但是它是给你刺绣，就不觉得比较有诚意吗？那这一件呢，它是说超大号，但是我觉得也没有到超大号，我觉得就是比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穿过那种男生的 oversize 的 T 恤，我觉得它就是没有到那么大号，它穿起来其实还蛮刚好的，就是它的落肩的地方不会说到超下面。就对我来讲，我觉得有点肉肉的人穿那种男生的真的很大号的 oversize 的 T 恤会很显胖，尤其是你的上背比较厚，然后你的肩膀比较宽，然后你后面的肉比较多的人，我觉得穿那种超大号的话就会很显你的缺点。但是我觉得穿这种是 oversize 是恰到好处的，很修身，然后穿起来也
很有那种休闲感。这一件呢，质料呢是棉的，其实还蛮亲肤的。那这个颜色蛮特别的，它是有点杏色，然后它有这种灰色的花纹，就它一整件都是做这样的设计，所以穿起来不会很无聊。而且这一件它最重要的是它不会透内衣，我真的很讨厌一些 T 恤它会透内衣。然后这一件的话，它的质料比较薄一点点，但是它的质料薄也不会显内衣纹，因为有一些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穿过一些真的很适合拿来当睡衣的 T 恤，质料薄到不可思议，就是薄到你的内衣纹超明显，但这一件不会，虽然它薄，但它不会。然后，我不知道是我这一件的关系，还是它每一件都这样，就是它在领口这边啊，你们仔细看哦，它这边比较蓬，然后这边比较下去，就我不知道为什么这边会多了一块。但是反正我穿起来的时候是有特别的注意到这一点，但是因为这一件才372，是要求它什么，所以这个我是完全可以接受，因为它穿起来也不会有到很大的影响。那我是160公分嘛，然后这一件穿起来它大概可以遮到我的屁股，在下面一点点，没有办法到完全的盖。就我觉得这种 oversize 的尺寸不会到过大，就比较适合我们这种有一点肉肉的女生。如果你是肉肉的女生，其实你们穿那种合身的上衣会很显身材，会很好看，但是我不太敢穿那种上衣，所以我就会找这种稍微有点 oversize， 但是又不会到太夸张、太过的 oversize。那这一件 T 恤它不是那种偏硬的 T 恤，就是它是还蛮柔软的 T 恤。然后这一件当成睡衣也是没有问题的。我觉得大家如果很常把一些 T 恤当成睡衣的话，真的可以在SHEIN上面挖到还蛮多适合当成睡衣的 T 恤。再来呢，我下半身搭配的短裤是高腰反折裤脚牛仔短裤，深灰色，然后我的尺寸是 L 号，这一件是416。那这一件呢，我非常非常的喜欢，它真的是很修身我的屁股跟我的腿，因为它是做有点 A 字的，而且我觉得买到它也有一点 CP 值过高的感觉。它是做高腰的，因为像我们这种肚子肉比较多的人，我穿裤子其实都会穿到高腰的部分，那有些短裤我穿到高腰的部分就感觉屁股蛋快要掉出来了，就我不喜欢那种感觉，所以我就是这次特别找到高腰的短裤，然后它真的穿起来就是在我高腰的地方，然后它脚的部分也是落在一个很棒的位置，就不会露出我屁股蛋的部分，然后也不会让我觉得很害羞。它的颜色是有点那种灰黑色，不是到全黑的。那这一件的材质非常非常薄，就它感觉完全不像牛仔裤，其实它还蛮柔软的，也是蛮亲肤的那种。然后这一次我自己买SHEIN买下来，我觉得很夸张的是，他们牛仔裤完全都没有那种很臭的牛仔布的味道，我觉得很赞耶，因为那么便宜的牛仔裤，照理来讲应该要很臭才对。我那时候本来有想到，这一定很臭，但其实我实际拿出来完全没有味道，包含我现在完全没有洗过。这样闻都是没有味道。然后再来它比较特别的地方，它的下摆这边是有做反折的设计，然后这边有2个小扣子，这件真的让我很喜欢。然后这一件我真的觉得很修饰臀跟屁股，完全不会显你的屁股大。然后它的 A 字就是很顺的那样下去。这一件是SHEIN我买到我觉得最喜欢的东西，这件真的非常非常好看，然后又超级显瘦。再来呢，我搭配的帆布包就是这个是 First02 跟 Pony 大神联名的彩妆品，然后他们卖的一个帆布包。那它里面呢是完全没有任何夹层，然后也没有什么磁吸或者是拉链，完全没有。接下来第2套呢是一件吊带裤，其实我非常非常的喜欢吊带裤，不管是吊带裤还是吊带裙我都很喜欢。然后小的时候比较年轻的时候很常穿，那因为现在就是变得越来越胖嘛，然后我觉得胖子真的很难找到好看的吊带裤，因为它会很显你的肚子的部分，还有你的三角地带，就是你那中间的区块整个都会看起来很紧绷。但是这一次我找到这件，我真的觉得太厉害了！如果你也是跟我一样胖胖的，然后你又很喜欢吊带裤，这件一定要收。这一件是口袋贴
口袋贴布阔腿牛仔背带裤，然后我的颜色是深色的，这一件是 L 号，价格是639元。天哪，牛仔裤是怎么样才可以那么便宜的？而且这一件我也是拿到完全没有什么臭味哦，它就是很经典的这种牛仔色，跟一开始 Mini Matters 的颜色还蛮像的，只是它稍微再浅一点点而已。那这一件呢，它寄来的时候，它连这个扣环都是帮你扣好的，我真的是很感谢，因为我真的超级不会扣吊带裤的扣环，每次我有这种吊带裤、吊带裙的扣环，我都是交给我妈，然后她这次就是直接扣好来，超赞。那这一件的尺寸呢，我会直接拿 L 号，是因为我真的不想要在我的肚子或者是在我的三角区块很紧绷的感觉，所以我直接照着我的臀跟我的腰拿了 L 号。那其实拿 L 号对我来讲就是我的裤管超级浪，然后很长，但其实反折起来也很好看。那如果你不喜欢反折的话，你就直接放着，也会有那种落地的感觉，也很好看。那这一件我很喜欢的地方就是它很修饰我的臀的部分，就是它的臀跟腿的部分是直直的顺下去的，然后它的缝线是有一点点做白咖色。然后它在侧边有3个扣子，那我拿 L 号是真的，我觉得有点偏大，其实拿 M 应该就可以了，但是我真的不想要我的肚子跟三角地带那边很紧绷的感觉，所以我拿 L 号。那这个扣子我打开一格就 OK 了。那它最大呢有到 XL， 那它有2个颜色，一个是比较浅蓝，然后一个是像我这种比较经典的牛仔布的蓝。那这一件的布料它做的比较硬一点点，然后比刚刚那个牛仔短裤还要厚一点点，然后我觉得夏天穿可能会有一点点偏闷偏热。牛仔吊带裤就是通常夏天穿都会很闷热。然后它的口袋呢是胸前有一片口袋，然后它是可以放下我的手机的。但是大家如果要在前面放这种手机的话，在外面上厕所上那种蹲式的，就是要小心手机不要掉出来，真的很危险。它在屁股这边也有做2个口袋，在侧边它也有做口袋，它的口袋都是可以放得下我的手机的，就是它的口袋还蛮多的。然后它其实拿起来还蛮偏重，没有到很重，偏重。裤子这边的布料稍微薄一点点，它的比较厚的地方大概就是在中间肚子的部分。这一件穿起来有一个缺点，就是如果我吃饱的话，会还蛮显小腹的。但没有办法，因为吊带牛仔裤都会这样。但是这一件对我来讲，我觉得它的修饰度真的是非常的棒，不管是在我的臀，或者是在我的肚子，或者是三角地带，就我真的穿这种吊带裤最介意的就是很显三角地带。这个是我变胖之后我穿到的一件让我很满意的牛仔吊带裤，因为我之前有买过 Word to Eat 的牛仔吊带裤，然后我穿起来整个就超显胖，然后后来我就退掉了。然后这一件的价格才700块，CP 值真的有够高的。如果你是跟我一样小胖子，这一件真的要去买。就是这一件，还有刚刚那一件牛仔短裤，我觉得都非常适合小胖子。那我在SHEIN呢也有买了几个发箍，其中一个就是我现在头上这个，哇，我觉得这个真的是买到 CP 值超高，这个才31块，你敢信？这个才31块，这个叫做人造珍珠发箍，我直接拿下来给你们近看一下。这个发箍我真的是，我整个实体拿到跟实际戴上去之后，我真的觉得天哪，它才31块，就你们看。它有多漂亮，它戴上去真的很像珍珠美人鱼。然后虽然说它的这个珍珠感觉上很容易就掉，不过它才31块，你要求它什么？然后它有2个颜色，一个是比较深色的，我头发好乱，然后一个是这个浅色。那再来第2个发箍呢是这个是花卉刺绣宽发箍，这个才43块。然后我觉得这个也很民族风，就很配 Crenshaw 那件背心，它上面的花都是刺绣的。然后这个发箍它在外围也有做这种编织的设计，就戴起来真的也是很好看。如果头比较大的人的话，就可以戴这种宽的发箍，因为我头也还蛮大的。
天哪！而且它这个是直接刺绣刺上去，它也不是什么印上去。然后再来，我还有买第3个发箍，这个发箍是我觉得这一次虚印唯一踩雷的小东西，我先戴上去给你们看。我真的觉得太丑了吧，这是什么东西啊？就是整个超蓬，然后就感觉戴了什么水桶在头上。然后这个呢是人造珍珠装饰发箍，这个是53块。那它其实做工也很细，就它这边是这种纱的质料，然后它的珍珠是这样直接缠过去的。这个我看照片 model 戴的时候真的很美，然后我就是也幻想说我戴起来也可以跟它一样有气质，但不知道为什么我戴上去就真的很像戴了水桶在头上。影片中有出现一个发箍是这个超级便宜哦，你们可以猜猜看在哪里买的，就是那种很常见的，然后好像是都24小时开的，你们可以猜一下。这个在宝雅买的，天哪，宝雅居然有这种好看的发箍，然后这个发箍好像才70几块吧，然后是做这种小香风的感觉，然后它的珍珠完全塞满满。然后我记得它有2个颜色，其实我本来去宝雅是想要看全珍珠的那种发箍，但是因为我没有看到，就看到这一款。我就觉得也很好看。然后最后有一套搭配吊带裤的那一件上衣呢是 Mini Matters， 我很想跟大家分享那一件，但是那一件在官网上面我已经找不到了，应该就是售完了。如果你们还有看到的话，那一件我非常非常喜欢，我已经在2部影片里面都有穿它了。如果你没有看到的话，真的是赶快下手，它有2个颜色我记得。好的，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了，应该是没有什么东西漏讲的。所有的商品资讯呢，我都会打在下面的资讯栏，大家要记得点开看。然后有网址的话，我就会附网址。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先看一下我的底妆，两边上不一样吗？对，2边不一样。然后就是要看哪一个戴口罩比较